跟大家分享这一阵的使用心得。那收音这一节是讲收音，那前面你们可以到我的频道打保安宫，好，打保安宫 Verb Ultra 30，你就会看到那种稳定，还有在那个太阳下山后，好，室内低光源的情形下所产生的那种一种。不会说，它那个感觉还真蛮跟松下蛮贴的。如果你是松下相机的爱用者，这一支有不少的同好呢，跟着松下在剪，其实还蛮搭的，哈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先收播到另外一个现场哈，先这边看好。这么摆呢？哦，这么摆法。